会是我。 你幸福就是福哥严选呐！恁爸咧卖牛肉来，我才给他呛声。什么叫做放屁？对啦，丢丢妹家族啦，因老爸胡哥啦，去尖叫啦，那没有生理去尖叫啦，去尖叫嘛！你搞留言啥？我放团的吼，拢袂听的，反乌哥一个讲丢丢妹。丢丢妹爸爸财政赌场风波，恐吓同行恶劣画面再曝光。很好，他很好。 丢丢妹30号才刚被热油烫伤，没想到祸不单行。她的爸爸李庆福 （A.K.A. 福哥），前阵子遭持枪抢劫，三号这天阿伯又出事了，闯进同行直播台对讽约输赢。顶你再狗屁，李庆福你叫你啦你！啊，李庆福你是咧来这乱杀？太傻！要来杀？你再去食狗要来杀？人自头只会卖牛肉，人教消费者安怎看？唔好去买就假吧。 竟然伊看袂落啦，头尾什么看不下去，因为当地的灾咯嘛。我甲消费者搞到上内行，你袂爽哦。恁爸本事啦，安怎我逐工袂心嘛啦，袂爽去甲我讲机啊。恁爸无咧删直播抢你，抢你，逐工甲直播删掉，笑死人。做经理，骗袂落啊你，骗袂落你剪掉袂晓，搁去用抢啊，哪会无去用断掉？卡来讲你新港像哦。 你怎会当作啥咧？演床号啦，你啦！我里边那是。丢丢妹人红是非多，今年2月一度宣布无限期停止直播，福哥也曾针对此事回应。要丢丢妹这单代志，伊的停止停播会带台北，阿个某干袂冤家。有时伊有时停播，会原店有可能是有发生一单轻伤，这停止无迄羽毛澄清，是毋是讲员工甲迄个？ 咧送货出问题。至于福哥被曝在彰化开赌场，被搜刮近千万的现金，他澄清自己开的是公庙，当天也只是跟家人打麻将。我这边中了五件事情，也一支大香，一支水香啦，料只要摕得到走，要走的时阵拄啊好，不赶快归。我这个中咧，我这个庙失出去，要出去了之后，啊，咱就唔知影哦。即马就是陆陆续续，都是外口一日猜疑。 要你这个知影，这个习惯人，人啊听一个影，伊就是一个影哦，啊，那有法度。迄个大道拄啊好，无免，红红伊开门却行着，叫咯，就讲不要讲咯，就讲我的希望讲健康，吼，紧甲这个人抓出来，还有一个艺人，吼，也是爱叫一个阮主播的，靠一个包装，有时拄着啥代志，通抓着影就甲报，外口传的吼，拢袂听的啦。